继续要来看的是，刑事局甲美国的警方联手破一件台湾治安史上上大宗的大麻毒品的走私案，总重量是1.2达18亿。公布后的带头姓高，64岁，是海盗帮这个帮派的元老，30年前加入帮派。 因为无愿意来并入去天道名，所以转换去做走私卖毒。甲长期伫美国咧活动的一个62岁姓孙的男子，跨海合作走私大麻的毒品运转来台湾。即届台湾甲美国联手，甲因装起来。开门！不文气，开门！不文枪条边啊！派头真大，真有办事，冲起伫楼顶，都报特警队手提破坏器具，司机掠好准到面体内底掠人。 查某囡仔徛伫门口口去，互警察惊一条，一时间唔知如何是好。原来因全部拢牵涉到走私毒品，一箱一箱的货柜内底拍算为美国运来台湾。第一遍看个掠准内底是家具，验过其实无遮尔简单。美国国土安全调查署也有海关伫咧清查货物出口的时阵，听开才知影，夹层内底藏真侪大麻花，马上通报台湾的警方。为完整司法侦审程序。 由今年1月，由基隆地检署率刑事警察局国际刑警科赴洛杉矶采证10公斤大麻回台湾。背后的操盘手是一个64岁姓高的主嫌，跨海和伫美国62岁姓孙的嫌犯做伙合作，由姓孙的嫌犯伫美国加州种大麻，佮运转来台湾，交互姓高的嫌犯处理后续的问题。伫台美警方合作之下，将5个嫌犯一网打尽。这件价值18亿大麻走私的案件，总算是成功来破案。 头日无要讲半句话，伊就是4个主嫌。伫咧30多年前加入台北在地黑帮、海贼帮，常常伫沙场内走跳。后来因为无愿意加入天道名，才转去走私甲卖毒。HSI 在美国西岸把毒品取出之后呢，我们就进行一个货柜放行。那在11月的时候呢，顺利抵达我的这个基隆港。那基隆港之后，我们再进行货柜监控，顺利的逮捕到。 台美合作出动国家安全调查署，抓到跨国贩毒的集团，成功拦查历史上上大条大麻花案件。嫌犯这些唔拿钱无赚到，该入去监家内底好好啊反省。嗨，我是庄宇杰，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